豪沃车我没有见过，你们见过吗？想不想了解一下？走，我们一起来问一下今天的技术师傅。师傅你好。哎，师傅，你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款车吗？好啊，好。这是一款新型的豪沃渣土自卸车，底盘采用的是中国重汽生产的豪沃 TX 底盘。这款底盘呢，搭载了潍柴 WP10 400马力的发动机，驾驶室呢是 TX 豪华驾驶。在驾驶的右门上有一个观察窗，是能够最大限度的减少驾驶员的视野盲区。除了底盘以外，整个上装是由中国重汽青岛重工生产，搭载了青岛重工自主生产的这个欧力克液压举升系统。车厢呢采用的是新型扩容耐欧板运营箱，这个耐欧板呢采用的是瑞典 SSAB 公司的哈道斯耐欧板。这个板材呢，它的性能参数非常高，其强度达到了1450，硬度达到450。是普通钢板的5倍。我们的侧防护呢，采用的是安装式的，结实又拆卸比较方便底盘的维修。这款车呢，还搭载了符合法规要求的防飞溅挡泥板，同时呢，配置了防飞溅的挡泥皮，可以最大限度的减少水雾的喷洒。同时呢，在后门和箱体之间还配备了密封条，可以最大限度的避免后中水分的抛洒。哎，师傅，您刚刚给我们讲了这么多，能不能具体的给我们讲解一下这款渣土自卸车到底是干什么用的呢？这款渣土自卸车呢，主要是用于城市里边的建筑垃圾、砂石料的等的这个运输。那么这款车跟其他车比起来，它呢具有什么样的优势呢？首先是驾乘体验好。其次呢，马力大，动力足，再一个就是整车轻量化，就是可以多拉货，给用户带来更多的收益。好的，谢谢师傅。